好，学会了。我们再次把掌声送给张碧晨，好吗？上台之前跟我说紧张，唱这样紧张啥呀？挺好。建哥，你看咱们两个第一个唱完，终于有机会看这个音乐不凡、声色不凡的下部电视了。远看山有色，近听水无声。对，原来是夏普的声色不凡、音色不凡的大电视。大电视啊！咱俩都是俩大傻小子，俩小绿宝来着。天赐有机，经典新升级，天赐良缘，遇见迪玛希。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合伙人阿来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仅仅只有22岁的迪玛希，无论在唱什么歌曲，他都可以把歌曲里的孤独和绝望呈现得淋漓尽致。今天他要唱这首歌曲是来自美国歌手 Eric Carmen 所做的歌，这首歌因为 Celine Dion 的翻唱闻名于全世界。掌声有请迪玛希为大家带来 All By MyselfYou wanna be最帅小哥。迪玛希喜欢摇头哈，他感冒好像好多了。All by myself
花心人。你把心，谢谢。Thank you so much。我爱你们，谢谢。谢谢迪玛希，我敢说在迪玛希的字典里绝对没有极限这个词。嗓音滑彩的只有这样的人才可以。他也是天赋有机。天赋当然是有机的，难道还有转基因天赋吗？很多朋友在看过之前几期的抒情联和摇滚联之后，开始大声呼唤粤语联的出现。说实话，连我都盼了很多期。先唱粤语歌。这首歌曲的原唱是来自于黑人女歌手 Carrie White， 粤语版的演唱者是王菲。25年前 ，Sandy 曾经和王菲同台飙歌，唱的就是这首歌。而今晚，她将进行怎样全新的演绎呢？下面让我们一起掌声欢迎林忆莲带来这首《多得她》。哎呦，我的偶像又出来了。淡定淡定。这个发型就是王菲的那个中分辫。当初错给他的双手捧我那一生，脸笑笑，但不知所措，却竟相信，在世界我最软弱，所以要他相拥，就让我那冷冷身躯躲进臂弯之中，无论现实或是做梦，都给他曼妙操纵，从来没发觉。呼吸操纵我变得多准，误信了我弱质纤纤，随便也感动，并未知道爱也可以完全麻木放纵。多得他给我勇气，真的要多得他，去使我懂得每一个故事结尾，无非别离，总是别离。失去他，甚至我也可不需要，那臂弯不可也不生气。最初天天只等他将体温推去我寒夜，但承认我太怕冷，要靠爱里说出暖意。谁料到今天只得一个，仍然可以生活。若是感到四处太冷漠，穿上我的冬衣，我最初找紧他。双手从来不爱自由，能让我永远地拥有，已觉真的富有。哪料这日抹掉眼泪，也要靠我的手。即使他已爱我多久，仍会高飞远走。
使我懂得每一个故事结尾，无非别离，总是别离。我刚刚听到这边有一个人在呼喊 I love you， 是 Sandy 吗？真的吗？啊，谢谢。我们一直夸你的音色，坐坐坐，坐中间来。就说你都不用唱了，超好听的。你唱什么？佳慧老师刚才还开门说了一声好好听啊，又把门关上了。天赐有机，经典新升级，想要好感觉就听林志炫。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合伙人梁田。今天呢，我家歌手选择了一首纯爵士风的歌曲，这首歌已经被翻唱过不下30个版本了，而这当中也包括我们的健哥李健老师自己填词，在去年我们的巅峰会上演唱的中文版本。哦，你写一个中文名，中文很难填，填了我很久。那么今天林志炫他的版本又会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惊喜呢？掌声有请林志炫带来 Feeling Good。 炫哥今天超级年轻，今天好活泼，哎呦，走路都不一样了。连爸爸不在呢，尼玛西说我爸爸来了，哇，孩子这孩子太好了。Birds flying high， 哇、wow。You know how I feel。
sun in the sky. You know how I feel. Breathe, drift along by. You know how I feel. It's a new dawn. It's a new day. It's a new life for me. And I'm feeling good.再次谢谢林志炫带来这首歌曲 Feeling Good， 各位感觉还好吗？耶，炫哥好好玩好玩啊。炫哥你登台的时候他直接喊了爸爸。对、oh, really 对、oh, 你们是这么论的呀？谢谢他是 uncle wonderful feeling good。 谢谢让饮食更养生，道道全食用油提醒您稍后看点。